事发了。儿童模仿动画片情节酝酿惨剧，都江堰八岁女孩小青模仿动画片《熊出没》攀岩时，从六楼家中坠下，救治三天不幸离世。小女孩生前成绩优异，类似儿童模仿动画片中情节至此上的案例全国频发。女儿看类似情节还说过好危险。事发时，孝婷和五岁小伙伴小强模仿动画片里熊大熊二攀爬场景，两人找出家中跳绳，拼接起十多米长，从厕所窗户掉下。原本打算小强先上，但小强年纪上小怕高，且个头不够，遂由小婷先爬上厕所窗户，之后就发生坠楼意外。当时父母没在家吗？孝婷爸爸身有残疾，事发时在小区楼下一菜市场工作，妈妈在家，但患有精神疾病。孝婷爸爸趁女儿平时喜欢看《熊出没》，看到类似攀岩情节，还说好危险啊！但没想到，最后会因此发生意外。国内已发生多起模仿悲剧。2013年，江苏连云港九岁男童模仿灰太狼烤全羊，将两名男童绑树上点火烧成重伤。2014年江苏宿迁一两岁半男孩模仿熊出没里的光头强，玩斧头砍断两根手指。浙江三岁男孩模仿熊出没里趴地射击动作，遭途经越野车碾压受伤。事发前他多次趴在家门前的路中央做射击状。江苏徐州一七岁男孩模仿熊出没光头强改装风扇，用工具拆下家中的电扇外罩，接通电源，整只手被绞进高速旋转的扇叶。2016年陕西汉中新乡县一名五岁女孩和十岁的姐姐在院中玩耍，姐姐翻出一把电锯，学着光头强在妹妹脸上锯了过去，女孩的鼻翼和右脸受伤。2017年新疆乌鲁木齐一名五岁女孩模仿熊出没，从家里找到一把雨伞，背起书包撑伞，从11楼跳下，落到四楼平台摔成重伤。悲剧之后，我们该如何保护孩子？除了加快建立少儿动画分级审查机制，加强应尽量陪伴孩子观看，并实施正确引导，告诉小朋友哪些事情不能做。建议18个月以下的婴幼儿最好不要看电视，18个月至2岁的孩子每天的屏幕时间也不能超过一小时。而且在孩子看电视的时候，家长们还应该做到以下几点：掌握主动权，做出每周看电视的计划，选择那些鼓励好行为的节目，节目完了就关掉电视，家长要做好表率，不要沉迷于电视，千万不要让电视成为保姆。宝宝更需要的是和家长之间的其他亲子活动，比如搭积木、讲绘本、暑期最全儿童保护手册送给各位家长。还有这五大意外伤害要注意。交通意外伤害：一、低年龄儿童乘私家车要正确使用儿童安全约束系统，如儿童安全座椅；二、任何年龄的儿童都要注意步行安全，小年龄的孩子一定要在家长监护陪同下过马路；大年龄的青少年要记得行走抬头看，而不是坐低头一族；三、防汽车盲区，无论是道路边还是小区内，都要让孩子远离汽车盲区，特别是幼小的儿童家长监护最重要。四、电瓶车、电动车、自行车目前仍是我们常用的交通工具，在儿童乘坐这些交通工具时，骑行的人一定要注意远离机动车车道，运用儿童座椅、幼小的儿童不宜乘坐等。高空坠落跌落伤，在儿童意外伤害致病机制中，跌落高空坠落伤占半数左右。2018年高空坠落伤较前明显增多，这些坠落伤不仅发生在节假日，不仅发生在低幼儿童身上，在非节假日和大龄儿童或者青春期儿童之间也时有发生。如何预防这些跌落意外的发生？一、对于低龄儿童监护是重中之重。二、窗台、阳台下不要放置桌椅板凳等。三、窗台、阳台窗户使用限位器或者安装栅栏。四、反复提醒孩子高处的东西要大人帮忙拿。五、对于青春期和大年龄儿童，
要注意其情绪的疏导，电子产品的使用的关注，对于有情绪改变的孩子要特别引起关注。溺水，一孩子游泳或戏水前，为防止意外发生，家长必须为儿童准备好游泳救生衣等器材，并选择正规的游泳场所。二时刻提醒大年龄儿童不要在禁止游泳的地方游泳或嬉戏。三，对于小年龄儿童，在家里也要防止溺水，记得马桶盖关闭，桶内、浴盆等的水及时倒掉，因为哪怕两厘米的水也能引起孩子发生溺水。异物，一，小的异物、小玩具、结果等容易引起孩子呼吸的堵塞，所以小年龄的孩子在玩此类玩具或者即时坚果时，要家长紧密监护，不要嬉闹、奔跑等。对于婴幼儿，建议不要进食坚果、果冻、汤圆等食品。二，提醒孩子不要把玩具、电池、磁珠等放在口内，以免引起消化道异物。三，家内的洗涤用品、化学品等都要妥善保存，不要放在饮料瓶内，不要放在孩子能够触及到的地方，烧烫伤。一家中安装烟雾报警器和一氧化碳报警器。两，小年龄儿童不要进入厨房，特别是成人不要抱着孩子进行烹饪。对于大年龄儿童可以教其如何正确烹饪。三，热的汤、水、食物等放在远离孩子的地方。四，给低幼儿童洗澡时注意水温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